跑痛是一个简报式的，动画式的一个呈现啊。那很多人把它跟那个 PowerPoint 来比较啊。那很显然，这个跑动的特色在于它的活泼哈，在它的很多动画式的物件啊，还有它是一个影像式的一个呈现啊，也就是它主要还是把它制作完之后变成 MP4 啊，而不是像那个 PowerPoint 有它自己的 PPT 档啊，来做一张一张的简报呈现啊。那所以说，跑痛虽然有简报的一个形式哈，尤其在编辑台上啊，我们看到跟那个我们传统的 PPT 的一个编辑台是蛮像的啊，但最后的呈现是大异其趣哈。那跑动比较能够呈现哪些东西的长项呢？可能尤其一些产品产品的介绍可能会比我们所说的那个 PPT 要更为鲜活一些鲜活一些。那尤其在图片跟影片你都可以植入还有更多那个我首先来介绍一下它的界面那左边就是一帧一帧的简报一张或者叫一张张的简报那这个简报我们当然可以一张加，比如说这个最底下有一个加号我们可以加很多看一下加多少张空白的然后这个简报都可以拖动的调动顺序简报跟简报之间也都可以做一些特效换场，各位应该晓得吧？这一张跟这一张之间在过渡的时候，想呈现什么效果这边都可以做得到这个它的转场效果几十种你们都可以尝试看看，待会可以尝试看看。那中间这个就是一个编辑的区域空白的编辑区域好，那右边就有很多工具了从上而下有哪些重要工具一般这个第一个叫做场景scene 场景好，有很多场景，可能办公室的场景或是特殊的场景等等你们都可以找一个跟主题相关的那比如说我们办公室是不是做简报常常会要有一些图表随便摁一个进去你只要按一下，它自然就过来了我们多按几项，看一下它呈现的功能。好，这英文无所谓，因为反正你要把它，你可以把这英文给它置换置换为中文那可以看出来，它的风格就是一个手绘的手绘的风格、漫画的风格还有动画式的风格那你们可以自己挑一个跟主题相关的。再来就是 background 你也可以挑一个 background 我们进来一个 background。这个 background
这个有几种选择，一个就是背景颜色啊，这个纯色但是不会压过那个，不会掩盖过那个刚刚第一步的场景啊，当然还是可以做多重的变化。那或者呢，你可以上传一个背景图啊，你就可以上传啊。我先不要这个背景，这个上传的东西事实上都在这底下啊。你可以把它当做背景的话，假定你要用这个当做背景，是不是？它就衬在那个底下，变成一个背景。多做几个啊。这个是按下去哈，它可以做大标啊，主题啊，title当然是最大的啊。我加一个大标，好，字级在这边可以加，颜色也可以换啊，然后效果也可以做啊，比如说这个齿轮这个效果，字的一些效果，这个我们都知道的啊。然后这个是透明度啊，这个图示是指透明度，英文就是指透明度。然后这个效果啊，效果，待会你们做一下特效啊。特效有进场的特效，离场的特效，就是这个字出现进来出现时候的特效是用什么方式啊？比如说这个用这个好多啊，是用推上来的啊，一个字接一个字的啊，一个字接一个字出来的啊，或者是用滚动的，有没有注意到啊？或是用推的推过来，由左往右推，这是由右往左推，或是由下往上，由上往下啊，都可以做得到。或是pop 是就好像孙悟空一样啊，从石头蹦出来一样。那这个是渐淡入淡出的效果啊。那还可以加入一个手势啊，把它推上来的效果。女人的手还是男人的手？好，我们可以把它用由下而上啊，假定完了之后，我们就可以做一下，看一下效果啊，这个字的效果。好，那你就从头开放播放起是从这个啊，这个叫 playhead 啊，不 play side 啊 ，play slide。好。好，好，有没有注意到？它是用推上去的啊。